大家好，欢迎来到我带你们一起探索狂犬病的视频。准备好了吗？这个视频会让你又好奇又害怕。狂犬病是我们平常生活中有可能碰到的突发状况，快来和我一起揭开狂犬病的神秘面纱吧。3、2、1，开始冒险。狂犬病的介绍。狂犬病也叫疯狗症或 rabies， 是一种让人和动物都生病的病。这个病是由狂犬病病毒引起的，会让大脑变得非常严重的发炎。如果一个人没有接种过疫苗，一旦出现神经症状，几乎肯定会死亡，无论医生怎么治疗或者程度有多严重。但是如果一个人有被感染的风险，只要及时接种疫苗或者使用狂犬病免疫球蛋白，一般都能让身体产生足够的免疫力来消灭狂犬病病毒。狂犬病的早期症状包括发烧和伤口的刺痛感，稍后可能会出现一些很奇怪的症状，比如变得暴力、情绪无法控制的兴奋、害怕水、身体的一部分瘫痪、意识混乱或者失去知觉。从染上狂犬病到发病可能需要1到3个月，但也可能长达1年，有时候甚至只需要1周。发病的时间取决于病毒在神经系统中传播的距离。得了狂犬病后能活下来的机会非常低，只有少数人能在接受密尔沃基疗法后幸存下来。据统计，截至2016年，全世界只有14个人在出现症状后存活下来。每年全世界大约有59000人死于狂犬病，其中大约 40% 是15岁以下的儿童。疯狗症通常是由其他动物传染给人类的，如果被染病的动物抓伤或者咬伤我们，也可能会感染上疯狗症。染病的动物的口水接触到其他动物或者人类的眼睛、嘴巴等地方也会传染疾病。在哺乳动物中，像人类、猫、狗、雪貂、浣熊、臭鼬、狐狸、狼、熊、蝙蝠和马等都有可能染上疯狗症。大多数人染上疯狗症的案例都是被咬伤的狗所引起的，超过 99%， 特别是在非洲和印度等第三世界国家。在像美国这样的发达国家，因为狗普遍接种疫苗并且有流浪动物管理措施，所以导致引发疯狗症的最常见原因是蝙蝠，只有不到 5% 是因为狗。啮齿目动物，比如松鼠、花栗鼠和天竺鼠等几乎不会感染疯狗症，除了海狸。所以如果被啮齿动物咬伤了，我们应该寻求专业意见，然后经过评估决定是否需要注射疯狗症疫苗。疯狗症在亚洲和非洲发生的比例超过 95%， 绝大多数 99% 的死亡病例是由狗引起的。除了南极洲，疯狗症遍布世界上其他6个大洲的150多个国家，有30亿人生活在仍然存在疯狗症的国家。在欧洲和澳洲，疯狗症只能在蝙蝠身上找到，而许多岛国根本没有疯狗症。通过动物管理和疫苗接种计划，许多地区的狗感染疯狗症的风险有所降低。对于高风险的人群，比如需要接触蝙蝠的工作人员或在疯狗症盛行的国家工作的人，通常建议在暴露于危险之前接种疫苗。对于已经感染疯狗症的患者，疯狗症疫苗和抗体可以在症状出现之前阻止疾病的继续恶化。如果被动物咬伤后，用清水、肥皂、点滴或人体用清洁剂清洗伤口15分钟，这样可以杀死病毒，并在一定程度上有效防止病毒传播。狂犬病是一种可以让温血动物，包括人类，感染的病毒。1884年，科学家们第一次让鸟类感染了狂犬病。但是感染了病毒的鸟类虽然可能完全没有症状，但它们基本上是没有病症的，而且会康复。这个病毒也可以在变温动物的细胞中生长，几乎所有的动物都可能被这个病毒感染，并把疾病传给人类。全世界大约 99% 的狂犬病病例都是由狗传染的。狂犬病几乎不会通过人与人之间传播，很少出现通过器官移植传播的个案。在2004年，美国发生了一个未被诊断为狂犬病的患者捐献内脏后，接受器官移植的4个人因此身亡。2013年，美国的研究人员报告了一个罕见的人类感染浣熊狂犬病的案例，导致一名肾脏捐赠者在2011年去世，而接受器官移植的人在18个月后也患上了狂犬病身亡。2015年，中国湖南省报道了一例通过器官捐赠传播狂犬病的案例。
一个之前健康的2岁患者因发烧、失眠和情绪激动而送医院。第13天，他被确诊为病毒性脑炎，怀疑是狂犬病。然而，对他的血清样本进行的狂犬病病毒抗体检测结果为阴性。尽管医生对此表示怀疑，但他的遗体仍然被用于器官捐赠。他的肾脏和肝脏被移植到其他2个人身上。他们最终死于狂犬病。潜伏期是多久呢？狂犬病的潜伏期一般是1到2个月，但实际上可能会有很大的变化，有时可能只有4天，有时可能长达数年。不过，现在世界卫生组织认可的狂犬病潜伏期不会超过1年哦。在这段时间里，病毒会在伤口附近的肌肉里繁殖，具体的时间取决于病毒与中枢神经之间的距离、病毒感染的程度、伤口的情况，还有人体免疫力等等因素。在潜伏期内，感染者没有任何症状，也不会传染给别人。不过，这个阶段是治疗最有效的时候，可以通过注射疫苗来治疗狂犬病。所以，如果有人被咬伤了，赶快去医院接受治疗。注射疫苗可以帮助治愈狂犬病。狂犬病有不同的阶段，我们来了解一下吧。第一阶段是初期，持续2至10天。在这个阶段，大多数患者会感觉不舒服，出现发烧、四肢无力、疲倦乏力、恶心等症状。他们可能对疼痛、声音和光线等刺激非常敏感，还会感到咽喉有紧缩感。这个阶段是病毒从伤口周围转移到中枢神经的过渡期。第二阶段是中期，持续约1至3天。这时病毒在大脑内大量繁殖，对身体造成严重破坏。病人开始出现严重的痉挛，并且精神状态混乱，会出现幻觉、谵妄和幻听等症状。他们对光、声音、水和风等刺激的反应更加剧烈，特别是对水的反应最厉害。因为病毒对呼吸道的控制受损，病人会出现恐水、吞咽困难和呼吸困难等症状。这个阶段的恐水症状是确认患上狂犬病的重要标志之一，所以狂犬病有时也被称为恐水症。最后是末期，持续6至18小时，症状逐渐加重，病人出现谵妄和昏迷。痉挛抽搐逐渐停止后，病情进入末期，病人看起来变得安静，少数人可能会暂时好转，恢复一些意识，能够配合治疗，简单回答问题，甚至勉强喝水和吃东西。但是这种好转只是短暂的，病人很快又会陷入混乱的意识状态，各种瘫痪症状逐渐出现。他们可能会出现面部瘫痪、腹部反射、睾丸反射和膝跳反射等生理反射消失的症状，病人会迅速陷入昏迷，呼吸逐渐变弱、不规则，会有很多痰音，脉搏也逐渐减弱、不规则，甚至可能无法测。怎么确定到底是不是得了狂犬病呢？狂犬病有时很难被诊断，因为它在早期阶段很容易和其他疾病搞混。要诊断狂犬病，医生会用一种叫做荧光抗体测试的方法。这个测试通过观察特殊的化学物质与狂犬病抗体结合的能力来检测狂犬病抗原。医生可以用荧光显微镜来观察狂犬病抗原。这个测试可以快速、便宜的确定狂犬病病毒是否存在，而且和动物的地理位置和健康状况无关。另一种常用的诊断方法是 RT-PCR 检测，它可以从患者去世后采集的脑组织样本中可靠的诊断狂犬病，也可以用唾液、尿液和脑脊液来进行诊断，但这些方法不如用脑组织样本敏感和可靠。有时，医生还会观察脑组织样本中是否存在一种叫做内基小体的特殊结构来确诊狂犬病感染，但只有大约 80% 的病例中才能找到这种结构。所以，要确诊狂犬病，医生会使用不同的方法来检查样本并做出判断。这些方法可以帮助医生快速确定是否患上了狂犬病，紧急护理。如果你被狗咬了，要立刻用消毒剂来清洗伤口啊！你可以用双氧水、碘基消毒剂、辛杰尔灭的 0.1% 溶液，或者用稀释后的肥皂水。如果没有别的东西，就用清水冲洗伤口也是有用的，但要冲洗和清洗伤口至少15分钟以上哦。记住，不要用嘴吸伤口，因为口腔里可能有小伤口，这会让狂犬病毒更接近大脑。前面讲了一些关于病理的东西，嘿嘿。
如果伤口比较深，冲洗时可以用注射器把水注入伤口深处，彻底清洗一下，然后用75%的乙醇消毒，再涂上脓点滴。哇，这样一来，伤口就会干净又安全了。要记住，要尽早处理伤口，就算是延迟1、2天甚至3、4天，也不能忽视处理伤口啊。如果伤口已经结痂，也要先把结痂去掉，然后再按照上面的方法处理，这样才能保证伤口好得更快哦。所以，如果你被狗咬了，记得及时清洗伤口，用消毒剂处理，然后找医生帮你处理伤口。今天内容就是这么多了，记得关注我呢。那么我们下期见。